在小时候的篝火旁，看天上的月亮还是那个模样，背着心在指着你的前方，再也不会失去你的方向，不会再度感到迷茫的眼场，在天空中心中的梦想，就是内心不安的惶惶，不会再不记得眼泪不断奔向流浪。你说你想不起曾经梦境里面想要的对话，你说你看不起星星在能够点亮你的童话，一转眼透着心意在你眼里，看到了经历，你听见声音，摆动着你的后颈，想要走出去成绩，这不追你到底不让谁用嘲笑压迫神经，哪怕他在咆哮，故事在高叫，不要无理取闹，给失败画了个句号，再向敌人提出个警告，在天黑之前证明你行动该进步的向你去聆听。当镜子里的眼神早已不再天真，学会了深沉很多回忆，内心深处最不为人知的秘密，曾经自己无知的以为欺骗了自己就能体会了全世界，到现在的发现其实那只是无知的在发现，忘记了天空的模样，骗得你不会觉得疯狂，开始无力的张狂，丢弃了形象，丢弃了理想，不再背着皮包去流浪，拒绝着梦想，奋力的奔跑，仿佛回到童年操场上挥洒汗水的跑道，自问你知道，看见了时间在自己身边一点点的流逝，开始慌了，发现自己的好运气都用光了，开始底下的朋友在张扬，尝试在探索真正的理想，相信最终会抵达成功的太平洋，不再四处流浪，内心深处的旗帜会在太空飘扬，加一路传去扬帆起航，为了指向那永远前进的方向，会让你不再彷徨，给你希望的光亮，做自己榜样，终于实现下一个飞机，跟自己说以后会有志。你还坐在小时候的篝火旁，看天上的月亮还是那个模样，背着心在指着你的前方，再远离你也不会失去你的方向，不会再度感到迷茫和念头，你在天空和你心中的梦想，就是内心不安的惶惶，不会再不记得有人孤单欢笑流浪。Traveling time for the fight of life, this obsidian that could die. Open your eyes to the last light and prepare rap for the last fight. Completely over the last time. Raise your hand, home in that request. So many people gonna mention my name. Heading toward to my dreaming. Homies like a demon, spit the rushing and the grab a grace and blessing to the top. Above the nobody knows I'm told. You try to break the chains, stepping on the tree, the dreaming set to screaming. Try to stop the shaking, no more faking, dreaming, make it. 在夜里讲着真心话，从不怕别人说你眼神的变化，带着家人温馨牵挂。